阐教仙人仔细琢磨一阵，由圣人老师决断确实是最佳的处置方式。截教仙人使劲儿这么一想，这红莲只要能取回来，自家师尊正缺这般能够镇压教运的宝物，两位师伯如何不会让？八成就是归于他们截教啊！于是两教仙人各自点头，阐教一方称赞水神李长庚足智多谋，截教一方感慨他们截教女婿当真是胳膊肘往里拐呀。又是一番寒暄，李长寿将场地主导权交给了三位大师兄，并将金鹏所在的方位暗中告诉了玄都大法师。随后李长寿就去了角落中，与青牛白泽对视一眼，长长松了一口气。暂时搞定了。白泽传声赞叹，水神之谋令人钦佩，为了道门如此劳心劳力，当得奖赏。青牛也道，长庚师兄今日做得漂亮。李长寿看了看天空，把催债的话放回了肚子里，眯着眼睛笑了笑，原地打坐继续思索。暂时压住了产阶矛盾，接下来就是去专心谋划红莲了。片刻之后，多宝道人与广成子开始发号施令，如何寻红莲、取红莲，李长寿此前就已经制定了完备的计划，交给了师兄大法师。此事也不过是借玄都大法师之口说出来，调动三教仙人。这一次道门要高调入场，劝退各处散修，镇压闹事的修罗。天兵天将和地府势力作为道门的后援，必要时可以封锁幽冥界出入口。考虑到红莲所在密地定是凶险无比，道门若是过去太多修为不足、没有重宝护身的炼气士，遭遇险情，非但白白赴死，还会拖累顶尖高手。故李长寿定下了计划之中，此次还是以三教大师兄为核心，搭建一个10人左右的小队。不多时，道身影朝着轮回塔外飞去，赶去血海边缘，以作接应之事。三教大师兄也选好了同行高手，此时正在等2、3人赶来。人教出力的自是玄都大法师与李长寿这一对师兄弟。阐教大师兄对太乙真人颇为偏爱，太乙真人百般推辞，各种不愿，还是被玉鼎真人推上了贼船。截教一方最为热心，今日现身的3位随是通天教主的大仙乌云大仙、灵牙仙、金箍仙主动请战，被多宝道人婉拒。随是七仙乃侍奉通天教主的7位高手，虽然法力深厚，本领不错，却并未被通天教主赐下过重宝，总体战力稍逊于截教8大弟子。而8大弟子之中，琼霄、碧霄、龟灵圣母3位比起其他5位稍弱半筹，也被多宝道人筛除在外，其他的5位则一同出手。虽然碧霄纯属人在家中坐，剧从地府来，一直在三仙岛看家，毫无参与体验。对此，琼霄一阵郁闷，跑过来嘟着嘴对李长寿喊了几声姐夫。李长寿只能借口无法干涉截教大师兄的决定，暂时给安抚了下来。此时道门斋莲小分队就在等无当圣母、金灵圣母与云霄仙子赶来。角落中，李长寿问：白先生，稍后可要一同去寻红莲？水神若有所需，贫道自当跟随。那就有劳白先生了。此行诡谲莫测，我也看不透其凶险具体为何。天机混淆，有白先生趋吉避凶的神通在，我也能多一份保障。若是可以的话，李长寿自身也不想前往那般险地，但是太清老师给了这么多宝物，还有那个去字，青牛笑道：长庚师兄，我也一同跟去吧。咱们人教弟子不多，门人不够，也就只能坐骑来凑了。如何敢让你入险地？李长寿笑着拒绝，传声：稍后还要劳烦你看好琼霄，他的性子比较急，且爱胡闹，若他要暗中出手，你就用金刚镯收了他的金蛟剪。
老牛抬手摸了摸自己的鼻环，纳闷：长庚师兄，你是如何知这是老君炼制的重宝？哎呀，聊天聊爆了，这咋不知道呢？您老不就是今后西游劫难中的兜大王吗？收孙猴的金箍棒，抢哪吒6件套，把天庭众仙神耍得跟猴一样，最后老君前来才画出的原型，拍拍屁股就走了呗。哎，有一说一啊，独角兜大王自身的本领跟脚宝物，比那被酒色掏空身子的牛魔王强多了，实可谓西游第一牛啊。李长寿淡定地笑了笑，并未解释。壮汉青牛眨眨眼，恍然大悟状，顿时明白了一点什么。至于具体明白了什么，那不重要。水神，咱们先过去吧。水神答应一声，整理衣袍，站起身来，抬手在脸上一抹，化作了一副常用的青年道士模样，又脱下白袍，换上青色长衫，将长发由银白变作乌黑，简单竖起道箍。之所以换一个形象，主要是这样能够激起三教大师兄的保护欲。才不是因为云霄即将前来把自己变帅一点呢。转身提步，不远处各位道门高手都将目光汇聚而来，各自都露出或淡或浓的笑意。咚的一声，这是鼓声吗？不是，这是道心突然一震，一刹那之间，仿佛坠入了女娲娘娘的十庭神通。李长寿的眼中，塔顶层突然就褪去了色彩，化作深灰，元神抽搐，灵觉大震。危险！这是李长寿传来的感应。本体携带的几样重宝毫无异样，李长寿瞬间回神，立刻将本体与那一具指道人的关联切断，分析着心底传来的几幅画面。血海，金翅大鹏鸟背上，就在那浓郁危机感爆发的一瞬，指道人身前的乾坤出现层层涟漪，一杆漆黑长枪破开乾坤，直刺他前胸。正隐藏身形的金翅大鹏鸟反应堪称神速，身周爆发出一根根金色光羽，但这光羽还未完全爆发，那杆长枪已经是穿透指道人胸口。画面在金翅大鹏鸟那狠厉的啼叫声之中戛然而止，那一把长枪褶皱的乾坤中有些扭曲的黑影。单单只是隔着指道人，就让我心神惊颤不已的杀戮气息。李长寿下意识地后退半步，面色有些苍白，略微呼吸不畅。这洪荒到底还藏了多少凶险？李长寿突然出现这样的异样，同时落在此地10多位仙人的眼中。大法师身形一闪，到了李长寿面前，抬手握住李长寿的手腕，一股平和的气息环绕在李长寿身周。与此同时，太极图的灵觉落在李长寿心底。这一件自开天辟地就伴随在太清圣人身旁的先天至宝，自是见多识广，此刻在李长寿的心底凝成了3个大字，点破了那一杆长枪的根脚。怎么了？大法师关切地问。师兄，快！李长寿掌心飞出阴阳2气，化作太极图归于大法师左肩。刚才我说的方位，金翅大鹏鸟有难，落神枪！大法师精神一振，身形直接消失不见，半点残影都未留下，乾坤泛起连片的褶皱。由大法师催动的先天至宝太极图威能可显大半，众仙纷纷围了上来。多宝道人问：什么鹿神枪？鹿神枪不是在远古就被毁了吗？可是那混沌青莲连根所化的鹿神枪，当年魔祖罗侯的兵刃。李长寿深吸了一口气，玄黄塔悬浮于元神之上，乾坤尺也钻出他的掌心，心底那一股焦虑感与虚弱感烟消云散。事不宜迟，具体咱们路上说，先去助我师兄一臂之力。那红莲怕是被了不得的大能盯上了，回去指道人守在那疑似红莲所在之地，刚才被一道虚影持着鹿神枪偷袭了。金鹏元帅应当不是那鹿神枪的对手，故请师兄赶去支援。李长寿的掌心泛起云雾，快速凝成几幅画面。多宝道人大袖一甩，拿出一辆青铜战车。还来不及多解释了，快上车！
咱们在此地商量这么久，莫要让红莲被他人所夺。赵公明、李长寿、白泽立刻跟着多宝道人跳到车上，广成子扭头对着玉鼎真人、太乙真人叮嘱：稍后莫要逞强。3位阐教高手当即跟了上去，青铜战车即将开启。琼霄与龟灵圣母低头溜了过来，想从侧旁混上去，但是老君的青牛念着李长寿此前的叮嘱，立刻赶到近前，张开手臂拦下这2位截教仙子。青牛笑道：咱们就驾云过去吧，莫要给众师兄添乱了。这般一耽误，多宝道人已经催起了灵宝战车。前方的乾坤塌陷，露出一口大洞，战车化作一道流光飞入其中，乾坤又瞬间恢复正常。琼霄瞪脸青牛，随之就想起这是老君的坐骑，略微不满地哼了一声，拉着龟灵圣母飞出祠塔。道门高手一走，轮回塔迅速冷清下来。地藏坐在窗台前，心底琢磨着李长寿刚刚所说的话语，暗道一声奇怪。谛听，主人您别问。谛听老老实实的趴好。这事儿咱们管不了，道门这3位大师兄也足以应对。此间可有2位老师的算计？应当是有，顺水推舟，推波助澜吧。谛听叹了一口气，抬头看着窗外低矮的天空。唉，大劫一来，红莲将现，可路妖魔鬼怪都跳出来喽。洪荒自古以来，胜者为轻，败者为浊。这些浊哪怕聚成一堆儿，又如何能胜过那些比当年更强横的轻？徒劳挣扎，还不如找个安身之地，挑此残生呢。啊！地藏瞥脸身旁的青毛大狗。莫非我也是你的安身之地？那不能。谛听眨了一下眼，义正言辞：当年纯粹是看中了主人您足智多谋，绝非是因为您圣人弟子的身份。哼！地藏一拂衣袖，关闭轮回塔各处出入口，坐在那儿闭目养神，凡事都已与他无关。距李长寿等道门仙人离开轮回塔不过片刻，血海不知何时出现直径超过100里的大漩涡上空，玄都大法师提着浑身是血的金翅大鹏鸟正在静静等候。太极图道运未散，一股被碾碎的杀戮气息在各处回荡。下方的漩涡中，乾坤正在自行修复，此地还有残存的天道道运，似乎此地在不久前遭过天罚。乾坤踏出一口圆洞，青铜战车轰隆而出，多宝道人大手一挥，收起灵宝，7道身影快速赶到大法师身旁。师兄！李长寿喊了一声，拉着白泽的胳膊一同向前。正出神的玄都大法师转过身来，将昏迷不醒的金翅大鹏鸟轻轻一推，送到李长寿面前。金翅大鹏鸟浑身是血，锁子甲早已崩碎，长发染满血污，身周总共20余处伤口，都是较深的穿刺伤，伤口缠绕着一缕缕黑气。还好金翅大鹏鸟的元神只是负了轻伤，此时正在抵抗杀戮气息的侵蚀，体内有一股丰沛的药力。大法师有些尴尬地道了一句：你是大意，让对方逃了。凶人几何？似有3、4人。那名偷袭长庚化身和金翅大鹏的凶人，应该是故意引开咱们的视线。师兄可看清对方来路？当真是陆神枪？并未。玄都大法师面色凝重地摇摇头。那陆神枪是陆神枪，也非陆神枪，不过是将陆神枪的残存碎片融在了一起，重新铸炼而成，远没有远古陆神枪的威能。我与他交手一个照面，对方便将金翅大鹏鸟扔了过来，自己直接撤离。乾坤中隐隐留下几道残影，那朵还未成型的红莲就在这几个凶人身上。李长寿将金翅大鹏鸟交托给白泽照料。我有搜寻血莲之法。师兄，我那纸道人可救下了？大法师一阵摇头。
对方掳走了你的纸人，似是在你纸人的储存法器中找寻什么。找寻什么？李长寿皱眉思索，随之眼前一亮。我储物法器中能有什么让对方感兴趣？常备身边的星火烧，一点毒药，浮尘？不，都不是，而是那99只业障缠身的魂魄。那对于红莲而言，应属于一点小补品。李长寿的心底思忖，在血海上空来回踱步，又对那99只魂魄说了一句抱歉，倒是自己害他们魂飞魄散，稍后还是要烧一点纸祭奠一下。金翅大鹏鸟并未重伤，李长寿刚才紧绷的精神自是放松了下来。当务之急，必须尽快地找到红莲的位置。李长寿看向广成子与多宝道人，拱手：还要劳烦两位师兄通知各处同门仙人，自此封禁血海，让无关人等尽快离开。就说红莲爆发时会吞噬修为较低生灵的魂魄，以填充自身。若是讲不通道理，直接驱逐就好了。我会让天兵天将赶去四处宣告。善。中。广成子与多宝道人答应一声，立刻发出一道道玉符。李长寿又来回踱步想了一阵，已有指道人赶去阎罗殿，准备再取几十只业障缠身本身较弱的魂魄，做搜寻红莲之事。心底灵光一闪，李长寿眼前一亮，功德！他右手掌心涌出道道金光，拽出些微功德，凝成了一朵莲花，外围包裹一层仙力。带着这一朵功德莲花，李长寿身形挪移出100里，面对着血海一阵沉思。